我们13个生态闸里面打开了就是5个闸，看水量，如果增加水大了，我们还剩下的闸也全部打开。计划3个月以内就是灌溉150万亩地的林地锁地。今年采取新挖渠道、清理河道的办法，我们一定要防水。目前我们已经新挖的区18公里，清淤了23公里的河道，我们今年达到就是13万亩地的胡杨林的面积。